嗨，各位小仙女，女生的衣橱里面，裙子应该是出镜率最高的单品。但是衣橱里面的裙子其实也是各种各样，看完以后也会眼花缭乱。可是有一款基础百搭的牛仔裙，却能够让你美出新高度，热到崩溃。用一条减龄的牛仔裙来降温，想知道要如何穿吗？这就来为你诠释一下，教你穿出清新纹理感。刘诗诗的这身搭配完美的诠释了同色系是如何穿出高级感，深蓝色的 T 恤遇上浅蓝色的牛仔裙，谁也不服输。可是这两种颜色却是同一种颜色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果然与浅蓝色牛仔裙最配的就是小白鞋，尽显清新唯美感，怎么穿都不会过时。看完了上面的那套蓝色系，相信你肯定都没有尽兴呀。这次就用蓝色牛仔衬衫配牛仔开叉裙，展现了娘 man 风的平衡感，硬朗与柔美的结合，能够驾驭的人其实不多呀。而热到崩溃搭配一双棕色绑带凉鞋，可是我个人会偏爱乐福鞋或者是尖头单鞋，小仙女如果觉得不错也可以参考看看。简约的白衬衫用一条减龄的蓝色牛仔裙来降温，上白下蓝的 CP 助攻你的时髦衣品。黑色的 V 领上衣轻松显出小仙女的女性魅力，展现你的自信美。热到崩溃减龄感十足的蓝色牛仔裙，带有金属纽扣的设计，瞬间打破深色调搭配的沉闷感。如果觉得黑色太沉闷了，那么黄色的 V 领上衣相信能博得你的青睐，展现出青春活力的一面。将黄色上衣扎进牛仔裙里，打造高腰的身材，短款的款式，小个子也能轻松 hold 住，还能助你秀出大长腿呢。如果你是梨形身材的小仙女，那么这条裙摆宽松的牛仔裙就很适合你，而且还是高腰的版型，搭配一件白色的短上衣，就能轻松美化你的身材比例，穿出清新纹理感。要是担心白色上衣不够亮丽，那么这件白色无袖单品加入了独特的印花修饰，穿出清新纹理感，轻松夺得众人的眼球。而夏装的牛仔裙破洞肩区边的剪裁设计，个性十足又不失女人味。脚踩的是蓝色绑带鞋，与裙子形成同色系搭配，优雅感轻松升级。而绿色的条纹短袖 T 恤，再用一条减龄的蓝色牛仔裙来降温，展现出青春又活力的气息。热到崩溃，用一条减龄的牛仔裙来降温，穿出清新纹理感。